内湖村后过巷是民众通勤频繁的道路，但路面久未重新铺设，且前段时间经自来水管线埋设工程后，路况更是不良，多处凹凸不平，影响通勤安全，十分有修缮的必要性。伊就是咧自来水做好了吼，空气拢家己补一下尔，无家己补到足完整的。哦，啊，即马落雨来会积水，啊，像咧骑机车吼，会有当时啊看真危险啦，都是因会出啊。发生过事故是还没有啦，不过我感觉要预防啦。啊，这条路嘛太久无封拆啦，伊若算到阮这条路，算到你出入的人嘛算侪啦，尤其一挂老伙仔吼，嘛真侪。啊，都希望讲管路况吼，这条路况会当够敢封拆过无？在听闻后过巷路况后，日前县长林明真在县议员黄东浩、吴瑞芳陪同下前往会勘，并听取民意，将原300公尺的道路修缮规划增加100公尺，让此道路能够完整修缮，便民通行。咱鹿角乡啊，这个内湖村啊，后过巷哦，这条路啊，路面已经真歹啊，需要进来过电风站哦来会勘嘛。啊，确实这路面哦，我啦，位家拢路面拢真无平啊。啊，这乡亲哦，都讲这个长度吼，快当过沿100米哦，大家看，佮沿100米这部分嘛是拢害去啊，所以啊，咱佮加增加个啊，这个长度400米吼，啊，这工程费啊，啊，增加到1,430,000吼，啊，今来佮路面做好，互大家吼有一个较平安哦、较好的路来互人通行。内湖村后过巷路况得以改善，县议员黄东浩也感谢县长对地方交通安全的重视，协助修缮道路。咱内湖村吼，后沟巷啊，这条巷道吼，啊，年久失修吼，啊，经过咱甲县长反映了，县长来会勘吼，啊嘛答应讲这条路要来装封站，啊，这条总长超大约400米吼，啊，总经费才将近1,200,000啦，啊嘛非常感谢县长。县议员吴瑞芳指出，多年来后过巷路况备受乡亲们所关心，此次县长能够协助修缮，保障乡亲通行安全，也感谢县长对地方的关心。感谢林县长吼，啊，带领这个主管啊，这个团队、管护这团队吼，来到咱的鹿角乡，咱的迄个内湖村吼，啊，家乡这吼，啊，这的路面吼，已经足久的拢无封站吼，啊，县长吼特别来吼。来买防站，感谢咱的县长吼，拨经费拨1,430,000吼，啊来防站这个路面吼。议长何胜峰肯定县府团队的用心，也期许道路修缮工程能够紧速来施作，让乡亲早日有条平整的道路可以安心通行。记者卢宇凯、陆谷采访报道。